今天我们为您带来一期震撼的国际新闻特辑，从俄乌战场的惊人变化到中共内部的秘密风波，每一条都足以让您大吃一惊。首先，惊人细节曝光，朝鲜最精锐的暴风军团竟然参加了俄乌战争，这支神秘部队的加入会给战局带来怎样的变化？紧接着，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发出紧急呼吁，称一个国家参战了，他为何如此急切地寻求西方出手？拜登哈里斯政府和北约的回应是什么？更令人震惊的是，有传闻称10万朝鲜特种兵正在秘密进入俄罗斯，而中共竟然负责为他们提供军事装备，这个爆炸性消息到底是真是假？最后，中共内部究竟出了什么大事？政治背景深厚的路媒财新网的一个标题，为何再次泄露了秘密？我们将为您揭开这个谜团的面纱。欢迎收看阿波罗网主频道热点直击，今天是10月21号，星期一，我是李小雨。精彩内容不要错过，别忘了点赞、订阅和留言，并打开小铃铛，选全部，让我们一起揭开这些事件背后的真相，探讨它们对国际局势的深远影响。惊人细节，朝鲜最精锐暴风军团参加俄乌战。据韩国情报部门获悉，为帮助俄罗斯，朝鲜决定向乌克兰战争大规模派兵，正在着手转移兵力。据悉，朝鲜将把被称为暴风军团的特殊作战部队下属的精锐部队派往俄罗斯。韩国国家情报院周五18日，韩国国家情报院称，据了解，朝鲜最近决定向乌克兰战争派遣特种部队等4个旅，共计12000名兵力。这是朝鲜首次大规模对外派遣地面部队。韩国国家情报院单日发布题为“确认朝鲜特种部队参加俄乌战争”的新闻资料，以及3张卫星图像。其中，俄罗斯舰艇输送朝鲜兵力相关活动图像没有标注来源，其余2张位于滨海边疆区乌苏里斯克的军事设施和位于哈巴洛夫斯克的军事设施图像，标有卫星影像提供商 Airbus。据韩联社20日报道称，韩国卫星拍到俄舰艇输送朝军活动。韩国政府消息人士表示，对韩国卫星和外国民企卫星所拍摄的图像等资料进行综合分析，并确认了朝鲜特种部队被派往俄罗斯的事实。韩国警告，如果北韩军队继续协助俄罗斯，南韩可能会向乌克兰提供直接军事援助。一个国家参战，泽连斯基急寻西方出手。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20日说，他正在寻求国际社会对朝鲜更多参与俄乌战争的强烈反应。泽连斯基在晚间视频讲话中说，有充足的卫星和视频证据显示，朝鲜不仅向俄罗斯运送装备，还运送准备部署军人。泽连斯基说，朝鲜的行动意味着实际上另一个国家加入了对乌克兰的战争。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星期六说，他无法证实朝鲜在可能部署前向俄罗斯派出军队的报道，但此举如果属实，将令人担忧。北约秘书长马克吕特星期四说，目前没有证据显示朝鲜军队在乌克兰的存在。据美联社报道，一段视频由乌克兰文化与信息政策部下属的战略通信和信息安全中心发布。视频中显示朝鲜士兵排队从俄罗斯军人手中领取包、衣服和其他服饰的场景。美联社无法独立核实这段视频的真伪。这些朝鲜士兵被要求填写一份问卷，提供帽子、头盔、制服和鞋子的尺码。在 CNN 分享的问卷副本中，表格的顶端是俄语，而各种尺寸选项则用朝鲜语书写。该中心称，这段录像是由一名俄罗斯士兵在最近几天拍摄的，但没有说是如何获得这些视频的，而且拍摄地点不明。当地媒体援引他的话报道，至少将有2600人会被派往俄罗斯库尔斯克州。乌克兰8月份对该州发起了越境袭击。10万朝鲜特种兵秘密入俄，报中共负责提供军事装备。近期国际上出现中朝不和的舆论，但旅澳法学家袁宏兵指出，这只是北京释放的烟雾弹，用以掩盖中共通过朝鲜向俄罗斯提供军事援助的真相。据中共体制内人士透露，北京正加快通过朝鲜向俄罗斯输送军火及军事物资，并为10万名准备秘密进入俄罗斯作战的朝鲜特种兵提供装备。尽管有媒体报道金正恩对北京的不友好言论，以及中朝外交系统的异常举动，并据此猜测中朝关系趋于冷淡，
袁宏斌认为这些判断毫无依据。他指出，朝鲜完全依赖中共的经济输血和政治支撑，无法独立生存。朝鲜自身经济疲软，无法独立向俄罗斯提供大量军火援助，现有援助实际上源于中共的支持。袁宏斌还认为，中共可能通过外交佯动制造中朝或中俄不和的假象，目的是掩盖对俄罗斯的支持。此外，中共军方已与俄罗斯签订秘密协议，允许中共海军进入北冰洋，为其取得对美战略核导弹发射站位提供便利。阿波罗网发现，朝鲜党媒劳动新闻把习近平给金正恩的回电放在网站的最重要位置上。中共内部出了大事，财新网标题在泄密。中共20届三中全会召开迄今，有越来越多的迹象表明中共内部出了大事，外界猜测党魁习近平的军权可能旁落。评论员周晓辉在大纪元发表的分析文章说，或许为了继续掩饰中共内部发生的大事，10月19日，中共所有官媒均报道了习近平视察驻地在安徽的火箭军某旅的新闻，给人一种其还是军队老大的印象。然而，与其他新闻略有不同的财新网报道的标题，却再次泄露习军权削弱，或者说旁落。一个小小的不同，却透露了不小的信息。财新网新闻的标题是习近平视察火箭军某旅张又侠等参加活动，而其他报道标题大多都是习近平在视察火箭军某旅时强调，张又侠的名字只在新闻报道最后出现。显然，这个已无法在财新网网站页面找到被隐藏起来的新闻标题，将习、张并列，确实大胆。众所周知，财新传媒社长胡舒立是有着红二代背景，在过去10几年里，财新网依仗自己的背景，屡屡打破某些禁忌。周晓辉认为，对于中共政局的变化，财新传媒也更加关注，更加敏感，其透过背后的信息源所掌握的党魁军权旁落的现实，也通过一个小小的标题传递出来。其实，中共再怎么掩盖真相，还是会透露一二的。周晓辉举例，比如习近平此次去福建、安徽，均未与东部战区官兵，尤其是与习的嫡系见面，而见的是中央军委直接领导的火箭军，这至少说明习在军方的话语权被削弱。如果比照之前近2年习视察军队的独立报道，如2023年4月11日到南部战区海军视察调研，6月7日在内蒙古调研边境管控和边防部队建设情况，7月6日视察东部战区机关，9月8日到78级团军视察，11月29日到武警海警总队东海海区指挥部视察等，会发现这些报道的配图基本第一张都是习近平单独一个人讲话的半身照，之后才是习与军队高层官兵的合影。此次习近平视察火箭军某旅，也发表了所谓的重要讲话，但新闻却没有配发其讲话时的半身照，而是配发的习近平与张又侠和其他高级将领的合照，这其中的意味还是很明显的。此外，新华社在报道习视察火箭军某旅时，配发的2张照片有一张与以往不同。这张排在新闻前边的照片中是张又侠以及火箭军司令、政委等人在陪同习近平查看该旅军史长廊。照片中的习近平虽然仍处于中间位置，但并不显得突出，几个人物间的比例也属正常，没有刻意突出习近平，而且包括张又侠在内的几个将领全是正面相。周晓辉提问，如果习军权真的旁落，幕后正在操盘的某些中共大佬又要将中国带向何方呢？今天副频道的视频是，今天我们为您带来一系列令人震惊的新闻，从日本的社会现象到惊人的预言，再到令人意想不到的奇迹。首先，我们来看一则引起广泛关注的新闻，日本梅毒大爆发，竟然有人聚众晒照。但真相可能出人意料，这背后竟然与中国的404夜店有关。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将为您揭开谜底。接下来，我们将探讨2位著名预言家的惊人预测。保加利亚灵媒盲眼龙婆巴巴万加 Baba Vanga 和法国星象大师诺查丹马斯 Nostradamus 都预言2025年将发生重大灾难。他们预测明年可能有100万人丧生，欧洲将爆发战争，甚至古老的瘟疫可能卷土重来。这些预言是否可信？我们该如何应对？最后，我们将以一个令人振奋的故事结束今天的节目。一位女性在寺庙捐款后遭遇意外，
水箱砸中他，但接下来发生的事情简直是奇迹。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即使在最黑暗的时刻，希望也从未远离。您可以点击视频右上角观看，欢迎大家订阅、点赞、转发和留言，传播我们的频道，让您的亲朋好友都能超越同温层，做出对自己最有利的决策。一些观众询问如何找到副频道，您可以在我们主频道的首页向下滑动，找到副频道的图标并点击进入。此外，每个视频描述下也有副频道的订阅和赞助链接，我们也会把副频道的视频内容通知发到主频道的社区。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我们也在干净世界平台开了频道，链接在视频的描述中。再会。